大家好，我名字叫邵卫，我的真实名字叫黄少哲，来自深圳的3M会员，这个是我的3N 账号后台绑定的信息，这是中国农业银行的，你要点一下清楚哦，每个中间。这两个信息就是我3N会员转账的信息，还有这两个也是，还有这两个也是，还有上面所圈出来的这几个也都是。这些都是我近半年的流水。这几笔签出的也是我那个3N会员副座的信息。这笔也是。就这么多。大概就这么多。另外一个是我生活的一些流水信息，这是也是农业银行的另外一个卡，大概就这么多。好，谢谢大家。